这是死鸭子嘴硬吗？都已经被判为传销了，张婷和林瑞阳夫妇还要特意在网络上发表一份律师函来声明，看看这一次的他们都声明了一些什么吧。就在最近的这几天，一些细心的网友发现了，曾在4月19号的那天里面，林瑞阳和张婷这对夫妇曾在网络上发表了一份律师声明。他们在律师函里面说到了自己的公司当下接受着合法的调查。然而对于不少媒体账号们在网络上发表的一些视频，他们则在律师函中表示了都是一些不实的信息，所以发出了一条函告，他们正式声明了这件事情，希望一部分的恶意媒体们不要无端的猜测。虽说这样的一条消息表面上看过去像是在澄清他们的事情，但对于网友们而言，当下还有谁是不知道的，他们所经营的公司就是一个传销的性质，因为这是官方媒体账号在网络上权威公告出来的，而且还明确地公布了他们被处罚的一些金额。因此张婷与林瑞阳这一对夫妇在他们的律师函当中不知道指哪一条消息是所谓的不实信息。要知道当他们的这一对夫妻被判定为了传销的那一刻，就已经被公告了处罚了2100万的罚款，其中有1900多万是他们经营所得的利润，然后另外的170多万则是对他们的处罚，所以共计2100万元。但这样的一个处罚却令不少的网友们都纷纷表示了质疑，毕竟在官方的报告中说到他们曾在4年时间中共获得了91个亿的营业额，但为何却不到2000万的利润，也就是不到1%的毛利率呢？这一点纷纷让人质疑着。而且在另一边，就在前两天的时候，他们又被传出了已经被查封了96套房产，共计17亿元。但这一条消息也是一个官方账号公布出来的，所以肯定是真实的，并且大多数的媒体账号也只是转发了这些消息而已，希望让更多人知道真相。但为什么到了他们那里，张婷和她的丈夫林瑞阳却认为了是不实的消息呢？并还发出律师函来声明，难道这不觉得很可笑吗？所以他们的这一份律师函在不少的网友们看来，用死鸭子嘴硬来形容估计一点都不为过。毕竟不少的网友们在看到了这条消息后，都在留言区的下面纷纷评论和吐槽了他们。有的人直接表示了，看来他们只有嘴是硬的。而且有的网友还表示了，他们还心存着幻想吗？甚至有的人更是直接吐槽了他们，说到还要咋猜测呢，这不已经摆在桌面上了吗？可见这样的一份律师函，即使是张婷夫妇发出来的，但不少的网友们也依旧是不买他们的账。只是不管怎么说，关于张婷夫妇的这件事情当下还在调查当中，还没有公布最终的结果出来，所以作为吃瓜群众的我们不需要太多的猜测，静静的等待官宣就是了，相信在正义的面前一定给出一个满意的结果来。最后在你的心目当中，你对于张婷夫妇的这份律师函有什么不同的个人看法呢？或者有什么不同的评价，欢迎把你的想法写在留言区的下面。Das war ein Befehl! Der Angriff Steiners war ein Befehl! Mein Führer, ich kann nicht zulassen, dass die Soldaten, die für Sie verbringen... Ist das Feiglinge, Verräter, Versager! Sie ist ohne Ehre!